主内兄弟大家平安。这几天吼，拄好是5月节吼，咱有较侪会友拢出外，那么望因伫路上吼，会当平安顺遂吼。今日日成个主日，咱大家组织伫咱礼拜堂，咱同心来敬拜。咱后头做阵来祈祷。阮的天父爸，感谢你带领阮正信道的脚步，搁一摆来到你的殿院，阮有安静的心、虔诚的心来到你面头前，望主会当开阮的心，互阮听见主的道理。伫礼拜中间，阮当对牧师的正道了解，主你教示阮的道理。阮要开始阮今日礼拜，阮恭敬奉献今日的主日的礼拜。阮安尼祈祷，拢会靠主耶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各位兄弟大平安，真欢喜伫主日会当看到大家吼。咱基督徒，咱无啥物假日吼，逐工咱拢是甲主拢会当斗阵的时间吼。特别是敬拜圣日，拢要来主的面头前，要同齐来遮敬拜上帝吼。好，咱提醒来练咱今仔日要吟的诗。咱请咱献开580首，580首。我心大欢喜，我的喙着吟诗。这首诗是真俗的诗歌啦，吼，来古圣诗内底嘛有。通常咱要吟圣诗的时阵，也是要唱歌吼，拢是对迄个歌词内底来提升来感动咱，才来。大部分是安尼啦吼，才来看咱，才来听咱的迄个旋律吼。这首歌是是英国的一位瑞音牧师，伊伫61年伊就创作的诗歌吼，到即马咱大家嘛是拢搁咧吟的诗歌吼，拢会当家背起来吼。伊这个牧师伊伫创作这首诗的时阵，是咧鼓励咱啦。无论是咱伫欢喜的时，伫顺境的时，伫逆境的时吼，咱拢欢喜来学到咱的上帝吼。所以咱来，因为真熟，所以咱来唱2节就好吼。我的心大欢喜，我的喙着吟诗来。第1节吼，咱伫古圣诗内底是讲感谢上主至大仁义吼，伫遮又改3字啦吼，感谢主上帝大仁义，是注意这就好吼。好，请咱来献开622首，622首，至大上帝愿你带我吼，这是嘛是真俗的诗歌吼，咱共款来唱2节。咱伫即世间，咱拢有需要上帝吼来引带咱吼，所以唱第1、第2节。来，
请咱献开357首，357首，因咱今仔日收圣餐，所以即首诗是咱圣餐的时要唱的。主，你煎饼为我来掰，葡萄汁为阮来甜，为你所讲活命的话，主，阮感谢，心来吟，咱40拢来吟吼。即首敢若较无遐熟啊吼。请咱别担心。野花有灵敏，有温点，无快快收去，阁有丰盛的阻碍。咱若认咱的罪，
伊是真实公义，要赦免咱的罪，洗清咱拢总的不义。这时同齐来吟诗，圣诗580首。圣诗580首，我心大欢喜，我的喙着吟诗。我心大欢喜，我的喙着吟诗。感谢主上帝大仁义，伫日是恶老，伫暝是我感谢。安尼服侍也无够夜，请起立吟全首，新圣诗580首。我心大欢喜，我的喙着吟诗，感谢主上帝大仁义，伫日是恶路，伫暝是我感谢。安尼服侍也无够夜，我心所敬听，我只好的牧者，让阮踮你遐拢无惊，是水的草木，伊欢喜带阮去，互阮通甲伊同欢喜。风野大山坡，我有时行袂路，伊使我心情真艰苦。虽然对敌来，甲看紧搁依照，也求主互我通救救。万民着真君，我的主，我灵魂，声音真好听，灵魂顺，比赛甲世人，通欢喜出大声，哦罗我的主，成尊名。我心所因无大仁爱，主耶稣，你听我替我开我路，真理甲我命，只有你会受事，我欢喜感谢你姑姑。请坐。这是咱同齐用使徒圣经来宣认咱的信。请，我信上帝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毕岛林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，上天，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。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神，我信神，公道的教会，信徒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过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免。这是同齐来启应，请掀开圣诗后面启应文第53篇。启应文第53篇，也就是米迦书第6章。同齐来启应，我着带什么就近上主来敬拜至尊的上帝。上主敢会欢喜千只公的羊，
也是万万条溪的油。人啊，伊有指示你啥物是好，就行用伊心存慈爱、谦卑，甲你的上帝做伙行。同心来祈祷，疼痛的主，阮知影你有慈悲仁爱，阮嘛知影你有大权能，你有公义。主啊，所有的运转灯色拢伫主你的面前。虽望阮看见列邦华好，有战争的声，互阮真惊。但是主，阮知你是掌管这一切的主，你的确有你美好的旨意甲陪伴。主啊，伫阮的会中，嘛有人伫病痛艰苦的中间。在生活的压力的中间，阮软弱，阮感觉阮家己无够气力，阮亲像迄个犯着血漏的妇人人，久久失去盼望。总是你着亲像耶稣来到伊的面前，经过伊的面前，对伊的心内付出得救的盼望。主啊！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简单信你，互阮将阮的性命完全交托伫你。安尼，阮就无忧闷。在阮所拄着阮袂当解决的代志的时，阮知影有你陪伴阮头前的路站。阮只要专心跟对，你就亲像故样的，的确为着阮找着水啉。找到青草，互阮通食。主啊，当阮失去盼望的时，求你互阮学习仰望你。当阮心内有真侪代志，互阮得到交叉的时，求你安静阮的心，因为你是万权能的主。主啊，求你赦免阮，因为阮的无信，就亲像以色列人。离开你去拜别个同款，因为阮将阮的目光离开注神伫你，阮去看阮家己的痛苦，阮去看阮对这个世界的欲望，超过阮跟对你的迄个心志。恳求你赦免阮，互我会当搁再一届。做你的囝儿，搁再一届跟对你的脚步，求你垂听阮，帮助阮，坚固阮，祈祷奉主啊所叫的圣名求，阿门。这时，当心来看一位的圣经，记载伫士师记第10章。士师记第10章，咱今日要对第10节看到16节。士师记第10章第10节，以色列人哀求耶和华讲：“阮得罪你，因为有弃杀阮的上帝，去服侍这的巴力。”耶和华对以色列人讲：“我竟无救恁脱离埃及人、阿摩利人、阿文人、甲非利士人吗？西顿人、阿玛力人、马芬人也拢压制恁。恁哀求我，我也拯救恁脱离因的手。恁既然放杀我，服侍别个上帝，所以我无搁救恁。
恁去哀求恁所敬的上帝，恁拄着患难的时，通互因救恁。以色列人对耶和华讲：阮犯罪啦，出在你的意思宽待阮，多多求你今仔日救阮。因就对因中间拄去外邦的上帝服侍耶和华。耶和华的心因为以色列人的艰苦就忧闷。读圣经到伫遮，这时咱请圣歌队来献诗，因所要献的诗是我最激动。
这时请考圣凯牧师来正道，伊的题目是“上帝的心”，上帝的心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伫你的面前，愿献上感谢，互阮每一日拢伫你的恩典内面向前来行，互阮无论拄着任何的困苦，也是顺境，愿拢伫你的保守下面。这时刻，愿恳求圣神运行伫阮的中间，帮助阮明白你话语中的旨意。愿主亲身引带，愿同心祈祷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。阿门。恁敢有真好的朋友？迄个朋友好讲吼，你咧想啥，伊拢知无？有无？咱想一下，应该拢有啦吼。有诶可能不止一位，是真侪位。但是你会真清楚知影你的朋友咧想啥物？也毋过你的朋友敢有法度真清楚你咧想啥物无？有时咱讲，咱要安怎去了解对方，了解伊心内所想的是啥物？也就是讲，当咱要知影一个人伊的心是怎样的时阵，你是用什么款的标准去判断一个人的心呢？也就是讲，你安怎判断这个人伊的心是怎样的心？遮讲的心，其实咱会当留分讲是，咱讲的迄种玻璃心、怨妒的心、好强的心、哀伤的心，也是喜乐的心、感恩的心、慈爱的心、怜悯的心。有侪侪是咱会当去讲，这个人到底有什么款的心伫伊的内面呢？伫遮无共款的心内面，其实拢会影响到咱每一个人的生活。因为伫圣经内面讲，咱的心是一个罪恶的战场，是伫咱的心内甲这个罪恶咧争战。有时咱会赚赢，有时咱会拍败。有时咱会输了，咱毋知安怎输的，因为所有的试探拢是对咱的心所发出的，因为安尼发出，互咱陷落伫罪的内面。所以咱讲，咱的心是咱伫即个世间一个平安甲幸福的真关键的所在。一个无互人保守的心，咱无伫迄个保守的内面。咱会真紧张，咱会有压力，咱会有冲突之地。也毋过，伫一个保守的心的时阵，会互咱有一个平静、安宁甲自信之地。今仔日咱所读的《士师记》第10章内面，是用圣经内面用一个拟人化，就是用咱人的一种表现。来描述上帝的心，特别对以色列人来讲，上帝甲因立约了后，上帝遵守伊甲以色列人所立的这个约，但是以色列人，上帝看因背离，上帝看因呼求，上帝看因有时佫会当遵探到这个命令，但是以色列人对约无概念，所以呢，因无真重视，嘛无来守约。上帝对以色列人所经历的这整个的过程，其实以色列人一时倚靠上帝，一时背逆上帝，所以上帝的心嘛对着以色列人伫遐起起落落。士师记第9章了后。记载阿比米勒一个真短、佮不安、佮真混乱的一个政治理了后，但是以色列人无因为安尼，因就真正回转来到上帝面前。也毋过伫士师记第10章头前咧记载是，因度过一段较长而且平静安稳的日子。所以，伫第10章真简单记载这2位士师了后，咱阁一解看到
以色列人背离上帝了后的作为。所以咱对第1节到第5节，会当看到杜拉甲亚尼2位士师的一个一生。其实咱看到杜拉记载着讲，伊是撒迦支派生活伫约旦河西边的一个支族。亚尼无具体讲伊是倒一个支派，总是真明确表示伊是对约旦河东边的基列所来的。这2个人，这2个士师，伊原文的名，杜拉是讲一个虫，显示伊是一个出身真卑微的人。亚尼伊的意思是讲，伊溪他饲猪，就是光照起来、光照来的意思。这2位士师，圣经无讲到因做什么款的拯救的工作，也毋过伫亚尼的部分，却提到伊有30个囝，骑30这个驴仔，伊有30个迄个城市地的，表明亚尼是一个有钱的人。咱来看士师记，上帝所兴起的12位士师，有2位是对约旦河的东边，有10位是对约旦河的西边。有人圣经学者安尼研究讲，有可能是要甲以色列12个支派的数目去相对应的，也就是每一位支派拢有1位士师，是要代表着上帝完整的拯救。咱若对这2位士师，甲这个头前咱所读过女士师底波拉这个事件的代志，咱会当看到上帝警调士师，毋是咧看因的是查甫的，也是查某的；毋是看因是好野，也是善食的；嘛毋是看因出世伫什么款的所在。这个士师互上帝所警调。迄个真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因后壁是有对上帝呼召来做一个顺服。所以，无论是倒一个士师出来，其实拢无法度阻止伫士师记中间迄个历史过程中的演变，就是不断对上帝背逆，不断离开耶和华。所以，每一位士师的出场，咱看到拢真激烈。都很轰轰烈烈，但是以色列的对路，却是上帝警调士师来拯救因的真重要的原因。所以虽然伫第10章头前，对这2位士师无真侪描述，总是咱对这中间会当看到上帝的赐福。虽然无真重大的事件，但是杜拉做士师23年。亚尼做士师22年，以色列人过着一个真平静的生活。咱若对第9章进前会当看到，亚比米勒其实伊对伊的兄弟，拢总有70位的兄弟，甲因杀了，迄个是真大的事件。但是对亚尼来看，伊有30个后生，无认为1位。是受害者，也是受人所威胁，所以伫这段的记载是伫士师记内面较特别的，无亲像以色列人受到引诱、拜偶像、背离上帝、受苦、呼召上帝，然后上帝找士师来拯救因的这款的方式。反倒转是，咱会当看到伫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这几节内面，是受到上帝所祝福的，是受到上帝所束缚伫因的中间。等去到迄个当初上帝赏赐因生养最多的一种方式，伫即个混乱甲暴力的即个时阵，上帝无离开以色列人。所以当经文咧记载杜拉。记载亚尼的遮个情景，伫遮个真安定以及子孙真兴旺的这个过程中间，是要表现一件代志，就是上帝约
游玩伫以色列人的中间，上帝游玩在坚守伊对以色列人的信息。所以，当咱搁一摆咧看这个历史的过程，也是讲咱家己咧敲找这个历史的源头的时，其实咱看过去，咱会当发现历史的事件总是用无共款的方式来出现。所有会发生的人、代志，也是这一切的物，拢记载伫圣经的内面。过去的代志，甲当悠然会发生，只是伫无共款的时间的背景，伫无共款的环境，伫无共款的人，其实拢要显明一件代志，就是上帝甲人所立的约。那你来看，对现在的咱所要看迄历史到底是甚物呢？其实这个历史就是头前1秒钟过，头前1秒钟所讲的，迄拢真做历史啊。所以，迄个过去也是现在，拢是咱即马所经历的一切，咱嘛真做历史的一部分。普遍来看，若用教会历史，过去发生侪侪事件，其实咱莫想讲。过去侪侪事件拢是无好的，因为咱知伫历史的中间，来以咱文山教会来看，咱有迄个无好的时间，但是咱会记得，教会也是咱每一个人，拢伫上帝的手中。虽然过去会有无好的代志，迄人拢会记了真久，所以有人讲，好事无出门。歹事传千里，其实咱拢较容易去记着迄种歹的代志，也是历史中发生遐无好的代志。也毋过所犯的错误，其实咱真容易就袂记啊。今日咱袂记讲，到底迄个时阵为什么会出现即款的错误？伊的原因到底是甚物呢？人真容易就袂记啊。所以，上帝一直咧忍耐咱人，一直咧忍耐咱人，不停咧违反甲上帝的约，以及做出上帝所无欢喜的代志。咱做出上帝看做歹的代志，但是上帝要求咧听候咱人的悔改，听候咱来到伊的面前来认罪。因为安尼，才有法度上帝公义、上帝的信息会当显明出来。各位兄弟姊妹，过去的历史，敢真正有法度帮助咱去避免行同款的路吗？我想，若是我个咱家己个人本身，可能无法度避免搁犯同款的错误。也是类似的事件出现，因为咱每一个人，拢是一个会当变的因素。咱是一个无稳定的个体，咱真容易去受到家己的私欲的影响，以及外在的引诱，致到咱人搁一摆行往历史中间错误的事件。也毋过，当咱会当完全来倚靠上帝的时，咱会当来读上帝话语的时阵，咱每一个人的内心会当知影，咱甲上帝所立的约。当咱知影的时阵，咱就有法度知影要安怎去回应上帝。这个回应毋那是知影尔尔，是会展现伫你的心思意念。会当展现伫你的行为的表现，以及你所讲出来的话。所以咱讲，咱爱时时去检验家己。有时咱可能会惊有差错，离开上帝的诫命，也是伫上帝保守的内面。但是咱爱真坚定行伫上帝的道路。上帝互咱每一个人有自由的决定的权利。
咱人爱为着家己的选择付上代价。无论安怎，上帝要求坚守伊甲咱人所立的约，迄个是一个永远袂改变的约。所以，当以色列百姓在经历两位生活安稳的士师了后，咱煞才看到伫士师记内面迄种的模式，搁一摆出现，就是以色列百姓搁做出背离上帝，做出上帝所看做歹的代志，无要去侍奉上帝。所以以色列百姓即摆毋但背离上帝，搁一摆互7个外邦的神明偶像入来到因的中间。伫拄则读的经文中间，咱看到迦南地的巴力、阿斯塔洛、亚兰的神、西顿的神、阿门的神、非利士人的神，这是真严重违背了10条诫中的第1诫。我是耶和华你的上帝，捌将你对埃及迄个最落的地所领出来。除了我以外，你袂当有别的神。所以，当以色列百姓离开耶和华，无要服侍伊，了后会怎样呢？咱看到耶和华受气，这个受气以色列百姓来出气，将因交伫非利士人甲亚门人的手中。咱看到这款的情形，伫约旦河西边的非利士人攻打伫约旦河东边的支派，伫约旦河东边的亚门人也去攻击约旦河西边的支派。所以圣经内面描写以色列人伫18年的中间，拢受到迫害甲欺负。甚至包括迦南地中心的犹大、便雅悯甲以法莲的支派，这款的情形，致到以色列人面对极大的困苦。耶和华上帝毋那是安尼，耶和华上帝敢若看起来是要互以色列人受到责灭，但是耶和华上帝对以色列人的管教，其实毋是要甲以色列百姓完全除掉，互因受到这种困境，是要互因转来愿意。我想伫今仔日的经文中间，以色列百姓直到因面对困境的时阵，因才知影，因知影家己得失了上帝，因知影家己离开了上帝去拜偶像。所以，伫即时的以色列百姓，因才觉醒起来，来呼求上帝。咱若对士师记迄种模式来看，迄个模式就是以色列人哀求耶和华，也毋过即届哀求的内容，甲头前是无共款的。过去因拢是埋怨，讲我哪受到即款的苦，我哪受到遮个人的欺负，但是即届百姓，因确实提出因对即个罪的反省，看起来因知影，也毋过咱讲，迄个改变心意的时机伤慢啊，因为上帝敢若忍受因即种的背逆已经有够野，所以伫经文中间特别记载即句讲。上帝讲：“我无要阁救恁，来表示伊无要继续来忍受因啊。”也毋过，当以色列百姓持续向上帝来认罪，而且将家己放伫上帝怜悯的中间，因开始改变家己的行为、心思、意念的时阵，上帝要求对因实行拯救。所以，咱看到上帝通过伊一件一件代志，来算小讲早前安怎将因对迄个受欺负、迫害的中间拯救出来，是咧提醒百姓
伊拯救的大权能，以及伫过去百姓一再咧背离。那你来看，上帝知影，以色列人伫即个时阵，看起来敢若毋是真正真心咧悔改，所以佫讲一届讲，我无要佫救恁啊！恁去哀求恁所选择的神，恁拄着危难困苦的时阵，互迄个神去拯救恁。以色列百姓知影，当伊咧拜当地偶像的时阵，遐偶像遐个神无法度拯救因，特别遮个神，佫较是以色列百姓的罗网，是以色列人受压迫的根源。所以，当上帝爱以色列百姓去求别个神的时阵，以色列百姓毋但是承认了家己犯罪，而且愿意接受这个管教，来找求耶和华上帝拯救，而且有一个真实际的行动，就是除了因中间的偶像，因要专心来侍奉耶和华。所以，当17节、18节线尾咧记载讲，亚捫人的军队伫基列咧扎营，准备咧烧台的时阵，以色列人嘛组织起来，伫基列的米斯巴迄个所在来扎营。所以，当伫附近的支派甲领袖彼此就咧讲，安尼啥物人要先去拍亚捫人？那呢，啥人就来做基甸百姓的领袖？亚捫人甲摩押人，因拢是亚伯拉罕的孙仔，罗得的查某囝的后代。因徛起伫约旦河东边，基列伫遮所讲的，就是约旦河东边的迦得、流便、玛拿西半支派的所在。所以，当亚捫人组织安营伫基列，其实即句话咧表示着迄个在地的人犹原抑搁咧欺负、迫害以色列人。所以以色列人伫迄个所在已经受迫害18年，伫即个时刻无法度搁忍受啊，组织起来要甲因来相战。所以当耶和华上帝讲，我无要搁救恁的时阵，以色列百姓发现家己因伫迄个时阵所选择的神偶像，伫迄个危难困苦的中间是无帮助的，甚至这个对敌伫因的面前，因发现想要家己来拯救的时，拢找无一个领袖会当出来带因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咱的一生过去，咱可能拢会犯错，咱可能会同款的代志，搁一届搁一届出现。伫迄个时阵，咱是想要找求上帝原谅，但是咱无想要受到上帝管教，也是咱伫迄个过程中间，咱嘛无一个真正的行动呢。那呢，咱敢是有真正真心的悔改吗？当以色列百姓因重新开始侍奉耶和华，耶和华就因为以色列人所受的苦难，心中担忧，上帝就对管教的心转变成做怜悯的心，因为上帝本质就是有怜悯、有恩典，所以伫整个咱看规本的士师记中间，其实不断咧出现以色列百姓离开、背逆、受苦，直到挡袂牢的时阵，再来呼求上帝。上帝伸手竞选士师，然后以色列人过着太平的日子。这款的模式，实际上是咧传达一个真重要的信息，就是上帝本质是慈爱、怜悯的这种功效。这种功效是咧对一直咧犯罪的族群，上帝要求伊袂停止对因用
稳定来相对待。所以上帝因为以色列人所受的困苦，心内艰苦。咱嘛当对即句伊的原文的意思做一个定心的翻译，会当翻译讲：耶和华无法度忍受以色列百姓继续受着艰苦，也是讲伊的灵、伊的生命，因为以色列百姓受苦损害，然后缩短了。这款的用语伫圣经中间是咧来表达，互人感觉真野心，无法度忍受的意思，也是因为这款头前会讲这句话，线接落来，就是后一位士师耶和他要来施行拯救。上帝要对迄种威胁的中间来拯救以色列百姓。虽然咱看毋那是士师记，其实整个规本的圣经，以色列百姓是不断的从一届搁一届，伫迄种拜偶像的主张中间，因所展现出去的无顺服。但是咱人的角度来看，就是因一再咧试探，一起来试验上帝的耐心。这种耐心其实也是咱人上尾安怎，咱会讲我无爱管啊。但是上帝却显明伊的慈爱怜悯，迄个心性不变的特质，不断地忍受迄个无顺服有罪的百姓。所以咱会当来简单来讲，上帝会当承受，就是对迄种不断对伊不忠的百姓来维持信实的关系，而且这款重大的能力甲意愿是上帝愿意来为咱所派。圣经的故事继续咧进行，历史的时间嘛不断咧往未来来进前。上帝一将继续因为人的罪，互家己的生命的品质受到损伤。这句话的意思是，上帝为着疼爱咱的缘故，上帝要继续来忍受。咱对一位基督徒的角度来看，上帝将迄个疼的缘故，一直忍受到上了十字架。迄个十字架就是上尾迄个神圣的行动，而且这个行动是一个放空家己，为了有罪的人，愿意互家己的生命受到损伤。所以各位兄弟姊妹，上帝愿意为着咱每一个人伫十字架顶，互伊的生命受到损伤。那呢，你敢明白上帝的心吗？当你伫生活中，伫你的人生的路途的过程中间，你可能会去拄到患难困苦的时阵，也是你即摆的生活真平顺，过了真安静平静的日子。无论你伫生命倒一个阶段，你敢有法度明白上帝的心吗？这礼拜四的暗时，牧师娘收到一封来的信息。这个来的信息，就是过去阮伫美国的时阵所关心一个家庭的姊妹。这个信息内面安尼写，伊讲：师母，好久不见了，我是谁？在上周遇到了严重的车祸，2条腿都骨折了，经历手术，现在每天做复健，重新练习走路。中间还有一段话，然后伊上尾讲：可以常常为我祷告吗？祷告的力量极大，可以拖住我的信心，来面对每天不容易的挑战。牧师娘将这个信息互我看，当我看到这个信息了后，
我的头壳内面出现侪侪画面，以及真侪疑问伫个。这个画面是过去甲这位姊妹的互动，这个姊妹真开朗，所以伊的笑声等等，以及甲伊家庭中间的互动。然后，佫想起伫车祸的迄个时阵，迄个画面，嘛会当想象伊心中的惊吓。但是我的疑问是，因为去年才转来台湾，才甲阮讲伊换了一台车。我会记得迄个牌子的车吼，伊有一个真安全的迄种被动的防护的这种模式伫个。我就咧想是安怎去发生严重的车祸，致到伊的两只骹拢受伤，拢断去啊咧。了后，我用视讯咧讲话，听伊咧讲整个的过程，原来伊是为着教会伊要搞的即个周年的纪念的活动，伊去到迄个大卖场去买材料。买好了后，伊转去停车的位置，伊将后窗具拍开，将物件放落去。迄个时阵，对伊后面有一台车，目睭甲伊弄落去。伊讲迄阵伊真疼，因为伊迄阵还阁真清楚伫个，真疼。一支骹骨断去，一支骹伊的骹头骨破碎。所以讲，迄天虽送去病院，虽开刀，但是无法度一摆开两支，所以先开一支骹，了后过2、3天再阁开另外一支。对伊来讲，毋是开刀了，开刀迄个时阵，是开刀煞过转工，医生就爱伊落眠床，爱去震动，啊无惊伊的迄个肉会粘连。以后会更较歹处理。伊讲，伊落眠床，规身躯准甲无法度徛，但是伊犹原喙骹紧夹着，赶快去做复健的即个动作。对伊来讲，这是无简单的挑战。但是伫诉说的过程中间，伊无任何的埋怨，伊知影上帝甲伊同在。伊知影，当伊遭遇到即种的困难的困境的中间，伊犹原相信上帝。当伊讲啊遮的时阵，其实我毋知要安怎安慰伊，但是为着伊真感动。伊讲，虽然伊毋知影为什么会拄到即款的代志，但是伊相信上帝会赐福予伊。当伊咧回顾过去的日子，伊是第一代基督徒，因为真单纯咧相信，而且伫信仰的道路顶面，伫过去的一段日子，伊看见，伊经历过上帝的信息。伊阁甲阮讲一件代志，其实阮过去就知。伊讲过去伊要去教会，因为伊先生拢开车送伊到教会，就停伫停车场。然后伊入去，因先生坐伫车顶，等到伊聚会煞出来，再载伊转去厝的。但是现今因先生已经是迄间教会的执事啊，所以伊相信上帝所要带的路，以及伊所要面对将来伊咧复健的过程中间，伊的心中有平安。所以，当我看到迄个视讯这位姊妹的时阵，我的心内实在是真心疼，确实嘛为着伊的信仰来献上感谢。各位兄弟姊妹，我想咱拢有真实经历过上帝同在的经验，咱嘛会当知影上帝的心，上帝会因为咱所受的苦。心内真艰苦，上帝找伊的独生囝，伫十字架顶为咱献上家己，是要救赎咱每一个人，
是要互咱脱离罪的困境。今仔日咱要守圣餐，所以要邀请正兄弟姊妹伫确定守圣餐的时阵，咱搁一摆甲主同坐倒，咱搁一摆要来啉食的时阵，咱来思想上帝的心。上帝对咱每一个人的心，你所领受的是什么款的心呢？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，伫你的面前，我搁一摆为阮过去所犯的错误，阮来认罪悔改。因为阮知上帝，你以爱阮忧伤痛悔，阮改变来到你的面前来认罪悔改。愿主亲身看顾，互阮会当搁一摆伫你的面前来明白你对阮每一个人的心意，互阮伫阮的生活中活出信心的功课。愿主亲身看顾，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这时，咱要来守圣餐，请咱坐咧吟，唱圣诗第357首。357首，咱唱全首。咧唱的时，请长老来备办。各位亲爱兄弟姊妹，伫主耶稣基督的名，欢迎若是属于教会的陪餐者，咱三甲来守圣餐。咱注意来听主耶稣对归向伊的人所讲恩典的话。主耶稣讲：“我伫门外拍门，听见我的声来开门的人，我要入去就归伊，甲伊食，伊也甲我食。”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疼痛甲咱众人伫地。咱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时所讲的话，就是照保罗所讲的，因为我对主所受也捌传互恁，就是主耶稣互人袂迄面，又摕饼祝谢，八伊讲，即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所拍破的，恁着今年来纪念我。食了后，佮旁边讲。这个杯是新约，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。既然啉的时，就今年来纪念我。因为恁逐摆食这个饼、啉这个杯，是咧表明主的死，伫
直到伊过来。当主耶稣互人卖迄暝，伊摕饼祝谢，所以即时咱伫伊的名的内面，照伊的模样，咱同心来感谢上帝，咱做伙来祈祷。全能的爸，阮一时遵趁你的命令摆设即个宴席，是为着要纪念你永远的祭祀。阮谦卑恳求你，找信心来圣别阮，也圣别食摆伫你面前的饼甲杯，互阮接受饼甲杯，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，伫你的恩典的帮助内面，会当成做阮属灵的朋友，嘛当成成长伫你的恩典中，互阮会当荣耀你的圣名。阮同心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主耶稣讲：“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所拍破的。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所拍破的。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所拍破的。”咱请服侍长老。当咱领受着主耶稣的身躯，为着咱所拍破的事，咱做伙来思想上帝对你的心。
主耶稣讲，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所拍破的。每一届当恁咧食的时，着今年来纪念我，但同心来领受。食了后，佮旁边讲，这个杯是新约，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。每一届恁啉的时，着今年来纪念我。咱请服侍长老。主耶稣讲，这个杯是新约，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。既然啉的时，就今年来纪念我，咱同齐来领受。恁逐摆食这个饼，啉这个杯，是咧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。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稳定甲恁伫地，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听阮，
你看顾阮，互阮会当领受你的圣餐，成做培养阮灵魂真活的食物，嘛互阮明白你疼阮，介意阮，互阮知影，阮是圣囝奥妙身躯的一体，是受到你祝福的忠实的信徒，是你永远国度的护卫。全能的上帝，阮谦卑恳求你，当阮搁一摆奉献阮家己来到你的面前，求你接纳阮，帮助阮，互阮甲你有圣洁的交通，会当荣光你的名，互阮的一生明白你的心意。愿同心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这是当时来吟诗，圣诗622首，圣诗622首，至大上帝，愿你带我。至大上帝，愿你带我，稳过今世旷野地。我真软弱，你大权能，用手牵我，无犯罪。天的美娘，天的美娘，求你日日养饲我，求你日日养饲我，请起立吟泉手。至大上帝，愿你带我，稳过今世旷野地。我真软弱，你大权能，用手牵我，无犯罪。你的美娘，你的美娘，求你日日养饲我，求你日日养饲我。我命罪愿求你收拾，我心碎大大心魔，为条魂条求你献出，带我头尾行天路。全能救主，全能救主，使我开来永保护，使我开来永保护。后日行到约旦河边，行行绕伊面地盘，太阳是生命的主，无我阮到甲南岸。我就吟诗，我就吟诗，永远感谢我努力，永远感谢我努力。阿门。请坐，这是备办心来奉献。奉献是基督徒对恩典感恩的行动。若你还无了解奉献的意义的，请你用祈祷来代替。教会若有举办圣餐的时，咱就有2摆奉献。咱首先是圣餐的奉献。这个圣餐的奉献，教会会去找有需要的团体，为着伊来奉献。咱今日的圣餐奉献是为台中中会丰东教会来奉献。
接续是咱礼拜的奉献。礼拜的奉献主要是用伫咱教会经常的维持。侪是我来报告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书方的部分，请咱家己来看。伫报告的大声，咱先同齐来读金句，咱同齐来读两解，请。我的心神羡慕你的救恩到分去，总是伫你的话，我有望。诗篇119篇81节。我的心神羡慕你的救恩到分去。总是伫你的话，我有望。诗篇119篇81节，请咱先到第6页报告的部分。好，咱本主日有举行圣礼典，今仔日的圣餐是为着台中中会丰东教会来奉献。第二就是咱下礼拜要举行运动会，伫下晡的12点到下晡4点吼，啊要伫万兴国小的活动中心吼，这个消息咱家己来看啦。上重要的是，你若爱无报名的，紧来报名，今日是上尾一天，吼。若无要运动的，你嘛会当报名啦啦队，吼。教会活动咱做阵来参加。第三是咱圣港的事奉表，请各团体爱注意吼。第6月15以前来交互咱的干事。第4是安孝主法的一个通知吼。王占金贵姊妹吼是应玉甲思慧的算是祖母啦吼。第5月6号伊有受洗，5月14号安孝主怀吼享年100岁，吼也请大家会去安慰咱的遗族啦吼。过来寿亲。咱要为着6月份6月份生日的兄弟姊妹，今天刚好6月1号嘛，很难得，刚好都是在月初就可以之前我们都是月底啦6月份生日的兄弟，请你起立为恁唱生日快乐歌，以及为恁祝福。来，请起立，咱台顶就一位咱做伙来唱2遍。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
同心来为着因做祝福的祈祷。全能的上帝，感谢你，互阮有份通甲6月份生日的兄弟姊妹做伙来欢喜快乐。过去的日子，你怎样祝福恩待因？只是恳求你用加倍的恩典疼痛伫因的身躯顶，互因享受对天来的平安甲喜乐，互因每一天拢行伫你为因备办丰盛恩典的道路顶面。为因的每一个人，愿献上感谢，愿主继续看顾扶持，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佮甲因讲一届，生日快乐，请坐。好，咱会中若有人是6月生日啊，无一你的名无在即个表内底，请咱的干事来见证。这是介绍新朋友。喂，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有3位新的朋友，因是一家人吼，因坐伫后壁。杨素霞姊妹，伊甲伊的新妇向作燕姊妹，因是住伫目山木星路遐。杨宝贵姊妹，伊是素华姊妹的姑姑。伊咧高雄的左营教会聚会，就带因来做礼拜安尼。咱徛起来，互大家熟悉一下。欢迎恁常常来做礼拜哈，谢谢。即时来举行平安礼。接续，咱来吟每遍的诗399首，愿上主大恩爱。今时煞请牧师来祝祷。愿上主大恩爱，应踮你心内。看。
上主带你来，迎接你心内，厝会听每时刻，甲你应同在。我主眼光偏照你，应主必款待你。主信心保守你对一世，好迎世他。咱做伙来领受上帝的祝福。愿天父上帝所赏赐的平安甲喜乐，主耶稣基督所带来的盼望甲救赎，信心的扶持甲帮赞，甲恁众人伫地，对这点到永世代无煞。阿门。请坐。